안녕하세요， 비밀입니다。今天我来为大家介绍我所理解的 EXO 各位成员的亮点。以下按年龄排序，如有不妥，一笑而过哦。第一位是我们可爱的老大包子秀明。你张口小爷，闭口小爷，一副混混腔，好看赖看不说，你根本就不像个女子，真不好吃。第二位是我们可爱的小鹿鹿晗。第三位是我们的 Chris， 今天晚上你有赏。第四位是我们的首富白富美棉妈妈金俊棉。我是他的妈妈，我的儿子。位是我们的长沙小骄傲泪。第六位是我们的演戏妖孽边伯贤，开启村长模式。开启村花模式。哎呀！接下来是陈，喂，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第七位是我们的捧场王擦脸。第八位是我们的惊恐都 DO。第九位是我们的少女涛，他们耍赖。第10位是我们的金钟人金不醒啊。最后一位是我们的奶包吴世勋。以下视频纯属娱乐，记住비밀입니다。来，안녕하세요， 비밀입니다。今天我来模仿 EXO 各位成员。首先是鹿晗，接下来是蔡烈，接下来是陈，喂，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最后，接下来是秀敏，真不好吃。接下来是吴亦凡，今晚你有赏。接下来是搜狐，我的儿子。我是涛的妈妈。好，记住。我是涛的妈。